各位观众大家好，欢迎大家再次光临阿 N 与阿 M 频道。今日继续同大家分享梁醒波戏剧人生。咁今日将会同大家讲一讲梁醒波嘅演出作品啊，有啲咩戏佢做过嘅咧？咁样，捣乱乾坤1941年，满天神佛1949年，妻多夫贱1950年。咁1950年啦，就有好多部电影嘅，分别系《妻多夫贱》，咁梁醒波就做老爷啦，《人海万花筒》，《豪门荡妇》，《林老入花丛》。咁跟住1951年就有《对错亲家》，《行错姻缘路》，《升官发财》，《食饭神仙》，《两仔爷》。跟住1952年就有《歌唱十二钗》，《飞来艳福》，《歌唱大闹》，《港昌隆》，《才来自有方》，《长恨歌》，《马彪狂》，《傻合妖姬》，《到处惹人怜》，《从心所欲》，大乡里少爷，孝感动天，八古老选美，再访香城艳，卖花女，龙舟长，春宵醉玉郎，如花美眷，傻仔洞房，生红娘，三戏将军水，蚕虫师爷，三个陈村总，友情饮水饱，借妻艳史，二八娇妻一岁郎，老婆皇帝，如意吉祥，契爷艳史，外老拜寿。咁跟住就1953年有《弄假成真》，《张天师遇鬼迷》，《风流夜合花》，《男人心》，《春风得意凤求凰》，《恨海香云》，《做惯乞儿懒做官》，《春宵一刻值千金》，《孝子扮新娘》，《新唐伯虎点秋香》，《初入情场》，外女嫁女，外老嫁女，富贵花开并蒂年，我为情，明月冰心，太太有喜，客串夫人，作威作福，财归财老，无端端发达，相逢尽是未婚人，佛前灯照状元红，新马仔拉车被褥密运，一年一度宴归来，卖花得美，得运一条龙，光棍姻缘，艳女情癫假玉郎，牛耕田马食谷，花街红粉女，火网烦工14年，再恋负心人，清歌妙舞落清平，行正桃花运，偷鸡凤舞。跟住是1954年的作品有《初为人母》，《二犬申冤》，《济公新传》，遥红烛化佛前灯，锦艳同辉香雪海，林黛玉云归离恨天，万女吹妆嫁玉郎，富士山之恋，私奔，马爸爸万岁，桃红柳绿宴戏春，
错销龙凤粥，锦上添花，大观园，一家八口一张床，黑米养状元。咁跟住就1955年，1955年嘅演出有《雪姑七友》《紫霞杯》《红寡妇》《花都耳梦》《后窗》《抬轿佬养新娘》《棒打薄情郎》《陈秀》《黄先生与肥陈》《陈姑追舟》《红运起当头》《陈世美与秦香莲》《儿孙福》《孤儿行》《入乡随俗》《银河抱月》《红拂女私奔》《七师八命九人头》《苏小妹三难新郎》《一支鸿雁露迎香》。跟住1956年，1956年嘅演出有《昆仑奴夜渡红绡》《杨八妹招亲》《夜夜念奴娇》《桃花女斗法》《麻婆寻案女》《星洲艳迹》《天之娇女》《九子登科》《十状元》《小冤家》《花好月圆》《外老拜寿》《满堂吉庆》《哑鬼还魂》《高君宝夜探私房》《铁嘴鸡》《娇娇女》。跟住是1957年，1957年有《十五贯》金银珠宝到门来，虎凤莺年，半世老婆奴，铁嘴鸡水鬼星城王，对错衬家，船工验屎，唐伯虎点秋香，八尾戏状元，黄飞虎反五关，关公千里送嫂，牡丹花发状元红，如长剑，苏后解红罗，天齐子会武上集，财星高照，彩凤引金龙，司马相如，呆老遇鬼，仙女戏魔王，富贵花开艳阳红，甜姐儿，黄老虎抢亲，插错美人头，呆老添丁，苏浩解红罗，天齐子会武，下集大结局，宝善缘，猪八戒招亲，还君明珠双泪水，薛仁贵三戏柳金花，人心博人心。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梁醒波的戏奇人生，分享到呢度又暂时唞一唞。喜欢呢条片的朋友，请大家多多留言、点赞同埋分享，亦都希望大家订阅我哋呢个RN与RM频道。下条片继续同大家分享梁醒波的戏奇人生。好，拜拜。